欢迎星光二班，欢迎，哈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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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欢迎各位，来跟大家好。Hello， 我是黑石，我是大 K 吴宗明，我是安妮依蓉，我是美珍，我是唯一，你们是星光二班。好，今天是有什么好消息要告诉大家嘞？是的，我们在3月14号呢，你们是我的星光，星光灿烂传奇分享纪念盘就要推出喽！要发行了。对，然后我们在紧接着2天，15号星期六下午2点，台北统一元气馆，不对，15号，还有16号是在台南的势力棒球场，也是2点，还有当天6点半在高雄的搜狗百货也有我们的活动哦。然后详细活动情形可以上我们的官网。就是 www.umusic.com.tw。如果还有什么疑问的话，请拨打我们的活动专线02-2518-3611。这个纪念盘也有，就是赠送许多的东西，包括我们的 MV， 还有歌词卡、歌词卡、签名卡，对，还有星光传奇的电影折价券，以及5首之前都未收录过的歌曲。哇哦！邀请大家都你们都讲完了，我们要问什么呀？对啊，就你们每个人都有自己分配的工作，有的 ，OK， 有的，很好。那你们都讲完了，那我们就说，哎，送什么到这样？哦，有送这个东西啊？对，哇，这个东西是照片，然后背面是歌词，哎，有，而且还有奉上你们献上你们的签名，是的，但是签唱会，对我们签唱会如果来的话会签真的，对。那我想签唱会的话，那是要签这个还是签这个呢？对啊，这个啊，到时候来了就知道。知道了，到时候来了，哇，还卖关子，到时候来了就知道工作你都头大了。对，那签什么？对，要先讲是签这个还是这个？其实他们自己应该也不太清楚，还不太清楚。对，不要问他们了。像你们这张专辑，然后卖的这么好，有没有什么话要对歌迷朋友说的？本来就是可能就是在路上不会有人认识你们，对啊，现在大家都认识你们，而且都喜欢你们，支持你们。从一个参赛者到现在被别人，你知道，对，学习的对象啊，然后梦想的一个目标，嗯，对不对？有什么话想要对他们说的？我觉得我们应该都是觉得歌迷啊，就是一路陪我们到现在，真的是，嗯，没有想到就是你们会这么支持我，尤其演唱会的时候，对，他们几乎每一场都跑，东部也来，然后南部也去什么的，然后就他们很。对，然后还有很多朋友就会觉得，就是你们现在已经是明星啦，怎样的？可是会怎么样？其实是因为你们，我们才变成明星的。哦，真的，谢谢。那还是学生的很，还有吗？哎，我是学生。那会不会在学校会不会有，就是同学会说哇厉害哦，我们学校出了一个明星啊什么？就是学校会特别关爱一下啦，就同学也会对。那你呢？你呢？我是自修。哦，在家自修啊，看自修啦。哦，真的，我觉得那你们现在相当的厉害，因为呢一定有很多年轻人觉得说，哎，像你们这样的路走的话，一定都可以成为自己的目标之一、梦想之一，可以达成啊，或者什么，对不对？要有恒心啊。对，那重点呢？你们现在当艺人到现在还适应吗？有没有人不适应的？林依蓉应该不适应吧？从以前就是你要一个人去参加比赛，到后面有公司会来接送啊，照镜子都不适应了。你是谁啊？有没有那么严重吧？没有那么严重哎。然后他现在 OK 吗 ？OK 吗 ？OK 啊。因为开始会被别人指指点点了。我想看他跟萧敬腾关在同一个房间里面，两个人对看就不说话吧。对对对，赢哦，真的，就后来两个都用唱的，就用音乐来这个证明两个人心里面到底在想什么。真的，哎，那怎么今天只有几位？那其他几位怎么没有来呢？其他几位可能在忙吧，被分派到其他，不一定嘛，有别的任务。哦，这样真好，对啊，这整个电视台都是这个组织包了，包了，包场了，对不对？好了，那还没有什么活动，要不要再跟大家来讲一下呢？都说了嘛，刚刚再讲一下，这个网址，我们的详细活动的网址是。www.umusic.com.tw 下旬专线02-2518-3611 OK， 因为大家都分配好，前面一定要有一个人。啊，我们的网址是，然后旁边人才讲话这样。然后记得我们就是15号、16号都有签唱会，一定要多多支持。一定要来哦！好，收听。还没了，支持正版。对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星光二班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